姐妹们，这是我今年第4次晒干炸肉了。这个干炸肉你上锅蒸一蒸或者煎一煎都巨下饭的，做法又简单。做好了之后啊，晒上3个小时就可以开吃了。如果大家喜欢吃干香的呀，就晒上1天。趁着天气好啊，大家可以晒起来。今天我把详细的做法分享给大家。今天又是晴空万里，特别适合晒干炸肉。马上要开学了，可以多晒上一点，到时候啊蒸一蒸就可以开吃了。今天买的肉呢，叫老板帮我处理干净了，现在洗干净了之后，直接可以开切。买肉呢，尽量稍微买肥一点点，这样做出来会更好吃。那不要切太厚，大概1厘米左右就可以了。就这样，刚刚好。很多姐妹呢担心这个晒出来的肉会臭，其实不会哈，一定要腌制好了就不会。你看上面可以放上一点高浓度的白酒，它可以很好的去腥，也可以防蚊虫。接着呢，我们倒上一些葱姜水，给它抓拌均匀了之后，再来放盐，放上适量的盐，让每一块肉都有盐了，这样就不容易坏。放上一点生抽。老抽来上一点点，然后再放上一点五香粉，用手这样给它抓拌均匀，搅拌均匀之后，让它腌制1个小时之后再来晒，这样晒出来的米粉肉呢更入味，而且也不容易坏。已经入味了，这时候呢，我们再来放上米粉。我这里4斤多的肉，给它放4包就可以了。选这个米粉呢，我们要选这种中等粗细的，太细了不好吃，太粗了也不好吃。上次很多姐妹都说跟着我买这款蒸肉米粉做这个干炸肉啊，这个味道真的很香。喜欢吃辣的姐妹直接拍麻辣，不喜欢吃辣的拍5香。这个配料表啊非常的干净，大米、黄豆、辣椒、食用盐、香料、花椒。然后平时我们可以做粉蒸排骨、粉蒸肥肠，特别是粉蒸五花肉，很香很好吃。链接呢我就给大家放在视频左下方了。然后用手给它抓拌均匀，让每一块肉都沾上米粉。你看这样搅拌均匀，让每一块肉都裹上粉就可以了。摆到簸箕上面来，拿到外面去晒。做这个干炸肉呢，一定要天气好的时候来做，晒上3个小时以上就可以开吃了。有好多姐妹说到这一步直接上锅蒸熟就可以开吃了。现在我们呢拿到外面去晒一晒，更加的香。今天天气特别好，拿到这外面来晒。如果大家喜欢吃软烂一点的，晒个3个小时就可以收回来。如果大家喜欢吃干香的，那晒上1整天再收回来。这个米粉肉晒几个小时翻1次面，这样更容易晒干。可以上锅煎一煎，也可以上锅蒸一蒸。这样做出来的米粉肉啊，它是焦香的，真的很下饭。可以一次性多做一点，放到冰箱里面去冷冻，吃上半年都不会坏。这个做法呢就是这么简单，我们家是做了第4次了哈，大家可以去试一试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分享到这里，关注小胡，每天都有不一样的味道。